这玩意儿风力可大了啊！一共有5档调节呢，我得给它调小点，这一功它都有点冷了。然后人家这个后边还有一个小夜灯呢，别看它小，还是3用的呢。你可以给它夹在你这个办公桌上啊，或者是给它放在桌子上这么立着啊。然后这个位置呢还有个小孔，你可以给它这个在寝室上挂在你这个床的那个顶上，还可以挂在这个墙面这么吹着。这玩意儿可真实用。然后呢，它还可以这么360度的来回转头，然后这么转头还可以360度，这也太好了。充电款的啊，充一次电能用挺长时间的呢。其实咱东北的夏天正经挺热的，你要是怕吹空调特别冷的话，你就整一个这个小风扇才